布朗兄弟哈里曼银行研究团队指出，日前油价下跌仅为牛刀小试，后市会有大风大浪。大家好，今天是9月1日，星期四，我是维珍，欢迎回到新一期的新闻回顾。布朗兄弟哈里曼银行研究团队周四指出，昨日油价进一步下行，表面上的原因是美国 EIA 原油库存增幅大于预期。然而，实际上，油价自上周以来就一直在走低。该行表示，鉴于沙特已经表明他们没有看到采取行动的必要性，且伊朗原油产量尚未恢复至制裁前的水平，之前对石油国输出组织不可能达成冻产协议的怀疑，似乎也已经得到了进一步的支持。该行认为，本周市场需警惕44.5美元关口。昨天油价下跌或仅为小试牛刀，其承受的下行压力仍非常重。昨日油价下跌3.75%，意味着10月原油期货回吐了本月50%的涨幅，且200日移动均线已至44.35美元的低位。BBH 表示，目前原油在技术层面的支撑仍疲软，5日均线在接下来的1至2天将会下穿20日均线。RSI 指标也在走低，且 MACD 动能有翻转之势。该行预计，油价61.8%的回撤位是在43.55美元附近，若突破，则很可能会下探42美元。且一些石油国货币对油价反应也极为敏感，包括加元、俄罗斯卢布、墨西哥比索、哥伦比亚比索和马来西亚林吉特，这些货币值得市场去关注。该行最后指出，油价回落对10年期盈亏平衡通胀预期通常是没有影响的，但盈亏平衡自7月初以来有些许的例外，一直局限在5个基点内波动。且尽管昨日油价下跌，也仅仅是小幅走高。虽然两者关联性不会一天一个趋势，但油价与盈亏平衡60日相关系数已经从7月下旬的 0.7 下降到如今的 0.6 了。北京时间15点48分，美国 NYMEX 10月原油期货报于每桶 44.97 美元，布伦特10月原油期货报于每桶 47.17 美元。以上就是今天的新闻回顾，感谢您的收看。